我看到很多候选人都有大学教授也有，大企业的高管也有，当然你刚才有说也包括基层的声音啦，青年人的声音，所以我觉得将来的这个立法会的辩论呢，绝对是很就是有智慧的，有角度的，有层次的，很具有各方方面面意见的，会多多方方面面都照顾到香港各阶层的利益，所以我认为将来香港是这个政治是稳步向好，绝对是香港繁荣稳定。